大家好，我是小晴，欢迎来到国家小事频道，国家的小事，自己的大事。最近呢，我发现一个很奇怪的问题，明明有非常多的欧洲国家，他们规定人们有权利随意的进入自然的领地，比方说森林湖泊草地、海滩等等。那从1950年开始，在瑞典，那别的欧洲国家我现在不知道，至少呢，在瑞典就开始保护了人们在海滩上散步、游泳、钓鱼、滑冰，甚至在船上住几天的这样的权利。那或者说，你进入一块森林，即使这块森林是私人的，但是它也必须向公众开放。人们可以进去散步搭帐篷采蘑菇或者说在里面住几天，小住几天，那这都是可以的。但是现在的问题呢，变成了在海边湖边呢，有许多业主，他们设置了自己私人的码头或者入口，那就给公众进入这片海滩设置了障碍。他们没有说你不能在这个湖里游泳，但是呢，就是不允许从我的私人地块那个地方下水。那你可以从别的公共地方下水，然后整个湖或者整片海都是你的，随你游。但是呢，我碰到过这种情况，就是一条沿湖的路，20多个可以下水的地方，但是10几个、15、16个都是私人的，剩下的5个呢，虽然都是公共的，但是人满为患，坐都坐不下去。但是你拿那些私人的业主呢，也是没有办法的。那还有一种呢，就是如果你要求进入那个私人的入口你必须买游泳卡，他们收门票。那他们的理由呢也非常的充足，我们造了设备比方说厕所、更衣室，或者说我造了码头了，我清理垃圾了，我们铺路了，那这些都是要花钱的。如果完完全全向公众免费开放，那这些公众除了留下垃圾，公众还能够做什么呢？那出于对私有财产的保护，好像禁止你进入，或者说你想进入收费，这些都是合理合法的。那现在双方就在打官司，公众的访问权和私人产权那之间怎么去平衡？所以现在呢，也没有人能够给出一个完完全全的答案。但是在新的法律出来之前呢，目前大家常用的惯例是这个样子的。只要你不干扰到这个房屋的主人，你就可以去那里玩耍。那怎么样才叫做干扰到这个房屋的主人呢？比方说就是离他们的房子比较近。那有没有法定的距离呢？怎么样近，怎么叫远呢？其实也没有，完全呢是看你自己个人的定义，你心理上的心理距离是多少。那如果建筑物外面有桥，那法律上呢没有禁止你可以在桥边游泳或者在桥边停船，但是前提是你不能够干扰桥的使用。那顺便我还看了一下，在瑞典，如果你去森林里采野果、蔬菜，那这个到底是不是可以呢？那总体而言，你是可以在森林里采花、采蘑菇、采果子，但是如果这些东西是受保护的品种，那是不能采摘的。比方说在瑞典，蒲公英、紫罗兰，那这些都是不可以的，因为蒲公英上呢有种子，你采了之后呢，影响其传播。那采花呢是可以的，但是不能够连着植物的根茎一起拔出来。而且在瑞典，所有的兰花都是不能采的。那珍贵的蘑菇品种也是不能采摘的，比方说松露之类的。那不能够砍树，也不能够破坏树，不能够从森林里带走那种可携带的石头，那小石头是没有问题的。另外，如果你在森林里面采了蔬菜、花朵之类的，绝对是不能够拿出去市面上贩卖的。另外，树上的坚果是不能够随便采的，那是留给猪吃的。那不能抓青蛙、蜥蜴等爬行类动物，保护所有的鸟类和哺乳类动物，包括蝙蝠。蜗牛、扇贝呢也不可以，除非你拥有执照。但是如果你组织很多工人去采草莓、采蓝莓之类的，那这种是属于商业化的行为，它反而又没有明确的法律禁止说这种商业化的采摘是不可以的。但是呢，这种行为最好是先和土地的所有者去商量好再做。当然，如果是别人家花园里的，或者说人家田里种的瓜果蔬菜，那你肯定是也是不能去采摘的。然后呢，我又去看了一下露营的信息，因为冠状病毒的问题很多人都不愿意再去旅行的时候住宾馆。那在森林里面搭一个帐篷住上1、2晚上是没有问题的，那住的时间长就要得到主人的允许。在海滨浴场、公园、草地，或者说离城乡比较近的自然区域是可以停车休息，但是不允许露营。公路上的停车带或者是休息区也只是用来休息的，也是不可以用来过夜的。
那希望我今天说的这个视频呢，能给让大家出去玩耍的时候，或者说亲近自然的时候有一些指导，不要去触犯了当地的法律。我是小晴，尽量每天为大家讲解几条欧洲的新闻，那些上不了头条却关乎我们幸福生活的国家小事。如果你喜欢，请点击订阅并点击旁边的小铃铛。如果你有想法或者意见，请留言。另外，由于本人水平有限，也许在翻译的过程中有一些不准确的地方，希望大家指教。谢谢，我们下期再见。